我的飞机。约翰是一个小男孩，他爱看书。他的妹妹夏洛特爱玩游戏。有一天，他的妹妹在愉快地玩和跑步，他踩了约翰的书。约翰大叫：“那是我的飞机！”约翰的爸爸说：“儿子，那是你的书，不是你的飞机。”但是爸爸，约翰说，在我看书的时候，书能带我飞去很多地方，所以书是我的飞机。爸爸笑了。